好啦，啊，你笑了，好脏哦，好热哦，可爱呀，啊，好啊，你好，来，来出发。司机到底有多粘人呢？晚上睡觉的时候要粘着我，还喜欢这样挨着搂着睡，上来就撒娇啊。那我就不客气了，客官怎么样啊？我手法还行不？有一只粘着你睡觉的猫是怎样的体验呢？司机，你压着我怎么睡啊？嗯，回你猫窝睡好不好？为了留在我床上，你也是够卖力的，差不多就行了啊，快去睡吧，眼睛都睁不开了，困得不行了也赖着不走。哎，来吧，一起睡吧，赶紧睡，你不睡我睡了。我服了，这姿势也能睡得着，这还是猫吗？司机的睡前准备，司机，你要上来一起睡吗？上来就撒娇啊？那我就不客气了，客官怎么样啊？我手法还行不？嗯，我们就睡觉了好吗？你怎么这么粘人啊，司机？嗯，晚安。司机到底有多粘人呢？晚上睡觉的时候要粘着我，还喜欢这样挨着搂着睡觉，这样都能睡。你醒了，早上第一时间就过来踩奶按摩，这小短腿按起来挺有劲的。工作的时候也要粘着我，一副欠撸的样子。我吃饭的时候呢，他也要这样看着。你想不想吃啊？甚至连我在撸其他猫的时候，司机也要过来争取一下。哎，真是这小妖精。之前有小伙伴说想要司机的叫声合集，今天终于整理出来了，素材珍贵，建议收藏来信。司机，你怎么了？快看了，给。去找你老婆，这么听话趴着吗？司机，你给，没过你的，再来给，让他乖。กอดแน่นเลยมือกอดแน่นมากเลยทำไม่ได้เหรอมันรู้มันก็ทำไม่ได้เนอะไม่เอาแล้วเนอะไม่เอาแล้วเนอะป้าจะเล่นเกมก่อนเกมมาแล้วนวดให้หน่อยนวดให้หน่อยได้ไหมนวดให้หน่อยได้ไหมรักมาก